嗨，你好，我是李强叔叔。这是第二个视频，我在讲偷懒，关于按和弦的偷懒啊。比如说我们刚刚讲了第一个视频讲了 R323 E323，你有没有发现我的 C 和弦的这个中指四弦好像白按了？因为我没有弹到四弦了，所以我25年前初学吉他那一个礼拜，我的 C 和弦是这样，中指还可以翘起来，顺便骂人，哈哈。所以你看我的 C 和弦是这样，按下去呢？哎，怎么一样？为什么？因为四弦没有弹到嘛。既然没有弹到，我干嘛按呢？好，当然你，如果你是一个认真的学生或者是一个专业的老师，可能就要骂我了。但是我现在讲的是偷懒嘛，我就是要偷懒啊。你身边有老师的时候就不要偷懒啊。好，所以我的 C 和弦是 A minor。哎，我的 A minor 怎么少一根呢？对了，因为我四弦没按到嘛。F 呢？啊 ，F 没办法，这一二三四弦都要弹到了。G 呢？哎，你看我这个五弦的二平，因为没有弹到。根音是 R，R 是六弦嘛，以 G 和弦的根音是六弦。好，你们知道根音是怎么算出来的吗？好 ，C 和弦的根音就是 C，A minor 和弦的根音就是 A，F 和弦的根音就是 F，G 和弦的根音就是 G。所以你这个你还得知道，不知道的话你可以私信喊我一声告诉你哈。好，所以偷懒的按就是，看看我就干脆不按五弦的二平，因为没有弹到嘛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这是第二个视频。下个视频我要讲怎么换的时候偷懒。OK， 拜拜。